养猪的老铁们，大家好，我是峰哥。上个视频给大家讲了这个呼吸道的一个处方用药然后有学员有老铁在下面就是评论，他就是说用退烧药加头孢打一边，另外一边打氟苯尼考和多西环素，效果也不错。这个是有冲突的因为这个药物的话呢，它的一个搭配，我们是要讲究这个协同作用的。如果这个药物它是有拮抗的，或者是这个作用是相同的，然后是同样一个靶位的，你多余的用药，它反而是起到一个反作用的。为什么我要讲这个问题而且他的这条评论下面还有很多老铁在那个给他点赞。这样其实他的这个配方我是知道的，很多猪场的老铁其实都有用过类似的这种配方一边打头孢打退烧药，另外一边打氟苯尼考或者打泰勒菌素替米考辛加多西环素，这种配方用的很多。这个配方里面有3个明显的一个错误，我今天给大家简单讲一下首先的话，就是我们的一个头孢类的药物，还有就是一个青霉素类的一个药物，它都是一个繁殖期的一个快速杀菌剂。像这个氟苯尼考多西环素替米考辛泰勒菌素宁可霉素等等，这些它是一个快速的抑菌剂。然后它的区别在哪里呢？我跟大家讲，打个说一个，就是说，如果是这是个病原的这个细胞它是要增殖的，要增生，它然后引起这个疾病。这个头孢和青霉素类的它就是在它增生的过程中，把这些没有长成熟的一个细胞全部杀死。而这个抑菌剂的话呢，它就是抑制它这个细胞的一个增生，一个繁殖。再简单一点给大家讲，就是相当于我们这里烧了一盆火，这个快速的一个杀菌剂我就直接给它泼一盆水在上面，把那个火给灭了。而这个快速的抑菌剂的话呢，相当于是我把它给密封起来，我把这个火慢慢的给捂熄掉。这两个它其实就是一个一相冲突的一个地方我们只要选择一种方式，它就可以把这个火灭了。如果你2种方式同时选的话，它其实是只有一种是起作用的，但这个应该大家都能够理解了。其实这个药理药学是相当复杂的，也是相当有趣的一个话题平时你要是说真的去研究它是很复杂的。这里我就只能这样子跟大家简单讲一下。所以说跟大家提醒一下，就是这个头孢类的或者是青霉素类的，跟我前面说的氟苯尼考宁可霉素泰勒菌素替米考辛等等这些快速的抑菌剂，它是有拮抗作用的，是有冲突的。我们选择了一种，另外一种就不能去选择了。这个大家有理解了没有？所以的话呢这个是第一个点。还有第二一个点就是我们这个氟苯尼考和多西环素不能同时一个给它一边注射，就是一个针管里面。因为多西环素它是一个酸碱两性的一个药物，它不管是跟其他的某一个抗生素不仅是氟苯尼考因为其他的一些抗生素它不是酸性的就是碱性的，你跟别的酸性的或碱性的药物一起去使用这个多西环素的话，这个多西环素它的药效会降低或者是失效所以说我们平时注射多西环素的时候一定要注意的一点就是必须单独注射。第三一个点就是我们这个氟苯尼考不是我们的一个常规用药，不要动不动就是氟苯尼考，它不是一个神药如果是特别是你的猪场里面存在有这个可能有这个病毒性的一个问题的时候，你用这个氟苯尼考，因为它是一个免疫抑制性的一个药物，你用了它反而是一个帮凶。还有就是氟苯尼考它会影响这个猪的一个生长速度，你长期用的话它会抑制这个猪的一个生长的，破坏这个骨髓。还有呢就是说我们这个氟苯尼考它也是一个容易耐药的，你动不动就用这个氟苯尼考甚至有很多保健也用氟苯尼考，然后等到你真的出了这个问题一些比较严重的一些呼吸道的混感的时候，你想用这个氟苯尼考的时候，它就已经耐药了所以说这个就是我今天给大家讲的，这个我们用药平时应该注意的一些方面。千万不能说我们这个药用的越多越好，千万不能抱有这个思想，是说我这个药用的越多越好。还有呢就是甚至我们是花了这个
药的钱啊，用了这个药反而是没有起到效果，或者是起了一个反作用啊，这个大家一定要注意的。好的啊，这个就是我今天给大家讲的啊，我们一个老铁啊下面的一个配方的一个简单的啰嗦了几句。如果大家觉得我讲的不错的话呢，也可以给我双击关注加评论。有其他问题啊，想要咨询我的话，也可以加上我助理的微信5088904050889040。